这是丝瓜，英文叫 spun gourd， 马来文叫 bua bluestru。 在热带地区，丝瓜是一种你可以在靠近河岸上找得到的一种野生植物，它的别名是天罗棉瓜、布瓜、天落瓜、天丝瓜、天罗瓜、天吊瓜、导阳菜等等。丝瓜含有蛋白质、脂肪、碳水化合物、钙、磷、铁、维生素 B、 维生素 C、 皂带、植物粘液、木糖胶、瓜氨酸等等。在民间，丝瓜一般上是来熬汤、煮菜、加酱料、炒菜，掺一些食物一起煮来吃，它的味道清甜爽口，相当的好吃。在传统中医上来说，丝瓜性凉，味甘，无毒，归肺、肝、胃、大肠经，有清热化痰、凉血、解毒、暖胃、补阳、消暑、除烦、通经活络、祛风、杀虫、行血脉、下濡之等功效。在传统中医，一般上是来自身热、口渴、淡喘、咳嗽、妇女乳汁不下、丁疮臃肿、痘疮不出、肠风致漏、大小便带血、水肿等病症。传统中医认为，丝瓜叶具有清热解毒功效，适合用于治臃肿、疮癣以及炭火伤、蛇咬伤等病症。这种丝瓜不适合给体虚内寒、经常腹泻者、月经不调者多食。在有的马来传统民间，他们会应用四五克的新鲜的丝瓜花，加入三杯水来水煮成一杯水，等它冷过后再加上蜂蜜，一天喝三次，具有帮助治疗咳嗽。在印尼民间流传了百多年，应用150克的丝瓜根、三碗水、两粒的鸭蛋煮成一碗水，等它冷过后，水和鸭蛋一起服用。他们相信这种方法具有帮助治疗偏头痛的作用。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按赞、订阅和分享。新马草药，自然医学，下一集再见。